我是 PCman， 我又来了。对，又乱入这个拍档的活动。对，其实我是写 C++，不过我现在看一下好像没有 C++ 够的，所以我要认真学拍档。然后因为我今天又忘记带 Micro HDMI 线，所以我们感谢那个 Gandy 的好朋友赞助我 Mac， 所以我们现在是使用那个远端桌面。有没有 ？Mac 不给力。为什么出不来？正在。Linux 还是比较好用。对，你刚才讲的是这个场面。好，那故事是这样啊，就是我上次没有来，因为我忘记了。然后上次来的时候，我弄了一个很没有用的东西，但是它现在变成有用的东西了，所以经过 Codecov 之后，它现在有用了，所以我们要来 update 一下现在的状况。然后这次有投影片可以放，就是回收了这个 Codecov 的投影片，然后我又改了一下日期，对。然后上面有个游标会闪的，就是输入嘛，对，输入。我们要使用Python开发 Windows 输入法。那今天时间比较短，快速讲一下。对，这个东西是史上首次，就是世界上首次可以用Python来写 Windows 底下的用 TSF 架构的中文输入法。那你完全不用了解，就是 Windows 里面的那些输入法到底要怎么接到系统上面，你只要会写Python就可以了。那不用会写 C++，对。然后这个是 server 开案的架构，所以你可以在 server 端一直改你的 backend， 然后开案并不会挂掉，所以你就很容易开发跟测试，然后有支援 Windows 10，对，我为了这个升级我的系统，搞得我很麻烦。对，好，所以为什么要用 Python 呢？因为 Musky 不是因为这个很好用，对，然后有 Python Girls， 对，然后主要是其实那时候我一开始本来是想用 Node.js 啊。可是因为那时候发现 Node.js 如果我要把它接到 Windows API， 其实非常麻烦，因为它底层很多很脏的工作其实都是直接靠 Windows API 做的。那 Python 有很好的那个开 Win32套件，所以不过这些东西就是大家如果用的话不用去碰它，因为我已经写完了。那就 Win32的部分我会处理，然后剩下部分就是纯Python，很舒服这样子。好，那 TSF 是一个我想搞出来的砸自己脚的东西，就是。因为它以前旧的架构叫 IM32， 那它把它归类在键盘的 driver， 所以你要找 driver 的文件才会有这样。那看完之后其实不太会用，因为它写的很不太清楚，然后都是要用 C 语言写，然后自己算什么记忆体 offset 啊，然后什么字元要填到那个记忆体位置多少这样，很容易写错，而且没有文件。那所有范例几乎都在对岸，都是简体中文，因为我们那时候也做过，可是觉得很难用。那它新的 TSF 架构是全部改用 COM。也没有比较好用，就是有写过看完大概知道怎么回事，就是手动 reference counting， 然后这对 Python 的开发者应该很难想象，对，就是 GC 是你自己做，好，然后反正很难维护，而且其实它因为还有那个它是 binary 的东西，所以会有那个3264位元的问题，然后你要同时维护2个版本，然后2个都 test 过，刚刚有提到嘛 ，test 其实是一件麻烦的事。那你要怎么确定2个版本都是会 work 的？然后你每次改版都是要维护这2个版本，其实很讨厌。那改成 server 开案架构的时候，开案是3264都没有关系，反正你 server 都是Python没有差，所以就会变得很好开发。对。好，那另一个讨厌的点是从 Windows 8到 Windows 10，Windows 8的时候它多了一个东西叫 Metro Mode 的那个 UI。那在10的时候，虽然它已经没有强制你全荧幕了，但是那个东西有个问题是，它主要是有基于 safety 的理由，它是一个 container， 所以跑到里面 app 基本上它都是自己的 process， 然后跟外界不能连通。那你可以存取的档案就只有 program files 底下 Windows 底下，还有也许是 download 目录，然后你还要 declare 有那个权限，它才可以这样。那也就是说，如果你的词库放在其他地方你读不到，或者是你的设定档写在其他位置，你通通都读不到。那尤其是如果你还要想要做 server 开源架构，那你是必须要做 IPC。可是 IPC 这个东西，它预设是都把你关掉，所以其实你也不能用。那官方的文件是写说，如果你要做 IPC 的话，它建议你用 Web Service。可是 Web Service 只有在你的 App 有网络权限的情况下，你才填得出去。那如果不行的时候，你就只能用静态词库。那这个事情就很麻烦，所以我们后来就想办法去把这个权限问题解决。所以现在可以用 server client， 那底下并不是走 socket 的，底下我们是走Windows 的 ，Windows 底下它有个东西叫 name pipe， 这个跟 Unix 上面的那个 FIFO 的机制比较类似，但是它是像 Windows 自己一个特殊的 IPC 机制这样。
那是用那个做的，所以那一定要写 Windows API，用 Python 里面套件是做不出来的。对，不过那个部分我已经写掉，所以其实就是直接就是接 Python 的部分就可以这样。那所以使用这个架构之后，就是不用去处理那些抗的东西，那也不用去管那些系统的细节，你也不用会 TSF， 你只要会写 Python 就可以了。而且你也不用维护32、64bit 的东西都不用。对，所以这是目前的这些使用 Python 的好处。那这东西目前我把它叫 PIME 这样 ，P 就是代表 Python。对，那我之前都说，如果之后换用别的语言，我就说 P 代表 PCM 这样，所以没有关系。好，那这个其实今天不是今天的重点，主要重头戏当然是要 demo。那 Python 的话，目前里面是有包成一些 class， 等一下给大家看 code， 就看起来不太像 Python， 因为我本来是写C++。对，但是等下会给大家看就是其实很简单，你只要 override 这个 text service 的 class， 然后把几个主要的那个 method 把它 override， 加上你自己的一些 handler， 然后直接把那个档案装进去那个 folder， 那重新注册一次，然后你就可以在你的系统列呼叫到你的输入法。只要写一个很简单的 JSON 的 file， 对。然后把这个 file 丢在你的目录底下，然后再跑底下那个注册。那一定要系统管理员，因为它这个系统它这个注册是对整个系统注册。你要在 Windows 上新增一个新的输入法，你一般使用者权限是不能做，所以它就这个部分是没有办法，所以这个注册动作需要用使用者的，那需要用系统管理员的权限这样。那同时你要注册x86跟64的这2种版本的 DLL， 但那个 DLL 是我写的，你不用写这个部分，你就只要改你的 Python server。只是他每次这个 DLL 注册的时候，他会重新扫描现在有哪些 Python 的 module， 然后再跟系统注册这样，然后它才可以出现在你系统的选单里面。那这个也是这个架构跟别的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因为过去的这种输入法框架一旦移到 Windows 上之后，都会发生一件事情，就是跟语言列很难整合，然后都会有自己的一个工具页在那边。你切到输入法，就是你先切到这个输入法，然后在它里面再切换它提供的输入法，要切2次。可是现在改成这样之后，你直接跟系统注册，你的输入法就会在系统的选单里面。然后这个到 Windows 10都可以支援。那这个架构的好处我上次有提过，就是现在反正是 server 开了嘛，那 server 当然是 local server， 但是中间传的资料是 JSON， 也就是说，如果你左手 local server 拿到 JSON 的这包东西，你右手就把它传去 Web 的话，其实它就是一个可以接到 Cloud Service。那而且中间那个资料传的东西就是 JSON， 所以你就左手收过来，右手传过去，其实就像中间就像个 adapter 而已。就是一个很简单的 local server 可以做这个转送，那剩下那些什么 authentication 或者其他的输入法 logic， 或者你可以有个无限大的词库在 Web 上面，这是可以做得到。但是如果你每次敲一个键，你就 real time 送一包 JSON 过去的话，我算过，其实这样当然会有一些 latency。但是事实上，你可以想象一下，你打字，这中文输入法是一个特殊的状况，因为你敲键盘的速度再怎么快，你也大概是1秒敲几下而已嘛，你不可能就是需要到什么 nanosecond 等级，你不可能打那么快，所以。而且如果你在 local 有做一些检查，比如说有一些 key 的 combination 是不会出一个字的。如果你有做这种检查，当你这些 key 的组合是有意义的，你才送出的话，其实它送出这些 request 的频率并不会很高。那如果你这整个 package， 就算你给它算它是512，再加 HTTP 的 header， 那些加上去，事实上你这样送，以现在的网络图案来讲还是很简单，所以其实技术上是可行的。虽然我并没有写，但是就是大家有兴趣可以玩看看。那这个是上次我 demo 一个完全没有用的东西，但是我们现在有用的东西可以 demo， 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先讲一下这个专案未来计划。就从上次 CodeScout 讲完到现在都没有新的东西，因为我最近没有空。因为这边讲一个小八卦好了，就是我本来是有在上班，可是我最近就是不是最近去年工作把它停掉，然后跑回去念研究所，所以本来想说这样应该就会很有空，结果没想到就是研究所也是很忙这样。对，所以结果我跑去念资工所，所以去念资工所之后，我才发现为什么念资工系的都不写 free software， 因为一个礼拜都在看那些东西，假日根本不想碰。我现在也是这样。对，所以未来的计划还是希望有空可以继续完成啊。那当然，因为这个是Python，所以我想会Python真的非常的多，所以我们就是有机会把一些现有输入法 porting 过去。但是其实我觉得最好玩的事情应该是把它接到 Cloud。那你后面的词库可以做很多什么 ML 或者是做一些有的没的，很多很恶心的事情可以在 Cloud 上面做。那你只要中间用 JSON 的 API 把它接起来，其实这非常的长，对。而且也许搞不好真的可以变成一个 business 的东西，我不知道，但我是没有做，但是我相信这有人会有兴趣啊。那现在还没有完成的部分就是它还没有一些偏好设定可以设，
然后文件目前是没有，唯一文件就是 source code。那另外我觉得可以做的事就是那个 Michelle 那个这个输入法 girls 好，那 source code 目前放在这里，不过其实我有提供一个可以安装的版本，但是在我的 blog 上面，因为之前有人就一直问我说这怎么砍派哦，因为其实有点复杂，你要编 C 加要把 Python 装到正确的地方，然后因为 C 加加的 DLL 还要编那个酷音的 library 的 DLL， 然后出来还有3264 bit 的问题，装错位置其实不会动，所以我后来就包了一个整包可以装好的。可是那整包装好有个缺点，就是你一开机就会被跳出一个黑色的视窗在装那个 Python 上面，因为要 debug， 所以我没有把那个视窗弄掉。那所以如果你装了，就是看到那个不要吓到，而且你如果把它关掉，它会再启动，因为我有防 crash， 所以你关掉它会再让举起来这样。好，那其实时间应该是到了，不过如果你愿意借我30秒的话，可以吗？可以。好，30秒。我们来 demo 一下真正有用的。对。大家可以看到上次那个热色还在这里，然后但是我把新扩音输入法给把它破了过去，然后对，这是可以打字哦，然后可以选字，对，它是可以选字，可是有时候按一按它会掉，对，它挂掉，好，对，但是，反正我上次在 Code 也这样，所以这个没有作弊啊，刚刚是真的打字要进去。但是其实目前收 Code 很简单，你现在看到这个挂掉这个 module 呢，就是我给大家看一下它的 Code 哦。你可以看到这长得真的很像 C 加加，但是，然后有一件很奇怪的事，就是因为这个 module 是动态加到那个目录里面，然后重新注册，它自己扫描就会把你加入输入法。可是我发现改成这样之后，不知道为什么，如果不是写这种什么 from 什么 import， 就找不到路径。这个我不太懂，Python 蛮难的。对，然后其实你可以看到，就是你只要就是继承这个 text service 这个 class， 然后 constructor 嘛，那其实 constructor 里面可以做的事情很多，就是你可以设一些参数，然后 onActivate 就是这个输入法被启动，那你就可以在这边，这个是那个新酷音的 library 它的那个引擎，那你可以设一些参数，然后接下来这个是可以 customize 你刚刚看到 UI， 就是你的那个选字视窗字体要多大，然后每一列要几个字，我刚刚设1，所以你看到那个 list 是指这样，有一些参数可以设，设完之后。deactivate 就是这个输入法被关掉。那 filter key down 就是你收到一个使用者的按键，然后这个 key event 里面会有一些资讯，就是现在是哪个 key 被按下，然后你现在其他的 key 的状态。那这边很长，是因为这本来新酷音里面输入就有点复杂，所以那时候我把它破了过来。那注解也都有啊，所以其实还算蛮清楚的。就你可以看到 code 并没有真的很多，就100多行。然后就完成了，就是把新酷音破到这个架构上。那虽然它长得不太像Python，但是这些真的都是Python。对，所以其实可以再做其他应用啊，就是对，希望有这个输入法 girls。开玩笑。好，那大家如果想要玩那个可以安装的版本的话，可以安装的版本我放在我的 blog 上面啊。你就直接在 Google 打 P 字面 blog， 应该第一笔就是的。然后或者是如果你想要再问我问题，那你就上 Facebook， 然后打 P 这边加入粉丝专页这样。因为那个很多不认识的加我好友，大概有700个，然后我都不知道那些是谁，我后来就直接开专页要我自己加这样。对，没有要红的意思，对。谢谢。